这个视频讲那个 3.1.1 版本啊，这个两个新功能啊，打开这个代理代理，再打开这个模拟器，我们重新全走一遍，点 Flash 啊，点 Flash， 然后或两个软件连在一起之后啊，打开 WhatsApp， 打开之后呢，我们去找一个码去接了之后呢，它就会你一定要这 IP 一定要匹配啊，它就会生成它的一个协议号。这协议号呢，然后点这个 get channel 啊 ，get channel 就是协议号啊。点了之后呢，它就会把这个 K1、K2 ID 都会放在这里。保存一下，放到一个 channel 啊，放到 channel 放到一个 TIT 文本里。点是保存成功，我们打开看一看啊，它保存是这个样子的。这是这所谓的3.4段啊，现在已经无所谓3.4段、5.6段了，无所谓了。这是新功能，这个地方红框画的这个地方，这是新功能。这个功能是干啥的它可以把你买的信号转成文件，然后呢再导到你的模拟器里头去。这个很重要这个很重要，很多人需要这个功能，所以官方就做了这个功能。桌面上左侧你看这个左侧，打开这个转成这个文件夹之后，因为转之后它会生成3个文件夹database 什么 file 我们再通过下一个 folder to the device 去转到模拟器里头去。找到刚才那个点这个刚才那个文件总文件，它就会生成直接在模拟器里直接生成，你在里边可以去养号各种的这个添加好友都可以操作，这样就可以实体操作了。这就是它的最新的功能，很多人需要这个功能。比如说关键是一些养号这个平台上用这些老号很关键比如说拉群的里边需要老号需要他的一个好友在里边。讲这么多